应该只有吃过亏的 A5车友才知道这个保护罩是装在哪里的吧？我们23款到25款的 A5仪表台上面有2个空调的出风口，是很容易被忽略的地方。这个开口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大的，一些零碎小物品都有掉落进去的隐患。这个开口还是斜置的。为了避免没必要的麻烦，这个保护罩可以安装上。原车开模打造安装特别简单，撕开背部无痕胶，直接粘贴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原车开模装上以后很贴合，不仅能有效的阻挡衣物掉落，还大大提升了内饰的颜值，也不会影响空调的出风量。还没安装的车友们，同款给你们放在左下角了。